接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的是分组分堆的问题。好，那说将 K 的不同的东西不同的东西分成 K 组。那第一组有 K1 个 N1 个，N1 个第二组有 N2 个那 dk 组就 nk 个，那其中呢 n1 加到 nk 呢就等于 n。好，那问你说这 K 组如果它的组别不同，组别不同，那总共有多少种方法？什么叫组别不同呢？就是说第一组叫做可能有一个名称，就叫甲，或者是叫乙就是它这个组有名称的，那这一组跟这一组就不一样，那比如说你举个例子将9本书分给甲、乙、丙3个人，你 A、B、C 这3本书给甲，跟 A、B、C 3本书给乙，那就不同了。虽然它都是3本书，那给甲跟给乙就不同，就是这给甲这一组跟给乙这一组，那就是属于不同的。好，那这样子它总共会有几种方法？好，那这很简单，对不对？第一个就是你甲会得到哪？他说按这个平分，最后第二个字，平分给甲、乙、丙9本书平分的话，每一个人几本？3本每一个人3本。那甲会得到哪3本？不知道，那它有几种解法？9本不同的书了这没有写好，不同的书9本不同的书平分给甲、乙、丙3个人。那9本不同的书分给甲3本，那有几种方法？793嘛，就是9本不同的选3本，就分给他嘛，是不是这样？有没有问题？在这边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再问你，那乙它会有几种选法？763，好，剩下6本书嘛，对不对？他又选了3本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丙。它会有几种选法？733，那问你说，那它会不会重复？不会重复啦，因为你刚才讲过，就是说，你这3本书分给甲跟分给乙就是不一样，所以你在这边分给甲的3本，等一下如果是在这边的时候，虽然其他的都一样，但是分给甲跟分给乙已经不同，算是不同的一种分法了，所以它不会有重复的情况，这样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这样也让我们想到一件事，就是说，如果我这组别没有甲、乙、丙这3组，我只是说平分成3组，没有说这组别不一样，那就会有重复对不对？有可能是重复的，这 A、B、C 放这里跟放这里没什么不一样。但是如果这个给甲跟这个给乙，那就不一样啊。A、B、C 给甲跟 A、B、C 给乙当然是不同的。这样了解吗？好，所以等一下这个分组分堆问题，还有一个就是说，这 K 组的组别没有不同的时候怎么办？对吧？那现在是组别不同，那就是不会有重复，不会重复，就这个就是答案。所以第一小题它的答案是这样，这样可以吗？这样没问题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算一算了这793多少？987除以321，80，对不对？好，那763呢？好，20，对不对？那733呢？1，好，所以答案多少？1680。好，那第二小题，如果你把它分的是522的话，好，那甲、乙、丙，好，那请问甲有几种选法？795，乙呢？742，丙呢？722，对吧？好，那795等于多少？126，126而已，126。9876，43221，对，好，然后再乘上
？C42，6再乘以C22，好，所以这答案多少？756，对不对？这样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？那我们来想一下，那这个答案应该多少？反正就是一直分到结束就好，它不会重复嘛。所以这个的分法就很简单，怎么算？第一个总共有 n 个嘛，要分给多少 ？C n1 乘以 C n 减 n1 在 n2， 好，然后再 C n 减 n1 再减 n2 再 n3， 好，一直类推，最后一个 C nk， 对吧？最后一个是 C nk， 好，好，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哦，这个我们答案都会算了，那但是我们现在要来把它稍微做一个另外的一个练习，来让同学看一下它的关系。所以看哦 ，C93是什么意思？是不是9乘以8乘以7除以3阶，对吧？对吗？那 C63呢？是6乘5乘4除以3阶，对吧？然后 C33呢？是3乘2乘1除以3阶。哎，那上面刚好是什么？9阶，所以它其实可以写成什么？9阶除以3阶除以3阶再除以3阶，对吧？是会等这个，有没有问题？然后我们再来看这个也是一样。好 ，C95是什么？9876除以5阶，是吧？然后 C42呢？43除以2阶，对。C22呢？是21除以2阶。哎，所以你也会发现它也可以写成什么？9阶除以什么？5阶除以2阶再2阶，是吧？哎，所以这个的话，其实它也可以写成多少 ？n 阶除以 n1 阶再乘以 n2 阶，一直乘到 nk 阶。是不是？那我们请问同学，这个是不是也相当于什么？有 n 万个相同的东西 ，n2 个相同的东西，到 nk 个相同的东西，然后 n1 加 n2 加到 nk 等于 n 的时候，它的同位排列，是不是也是相当于这样？哦，所以这个方法都连在一起了，这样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？